过年炸莲藕丸子，有人放面粉，有人放淀粉，其实都不对。下次就和我这样做，外酥里嫩，放凉了也不发硬。首先把莲藕剁成碎丁，放进肉馅里，加入胡萝卜丁、葱姜末、2个鸡蛋、适量盐、鸡精、十三香、生抽，再放1包小酥肉粉，这个粉才是酥脆的关键。过年用它炸各种东西都很酥脆。多搅拌一会儿，把肉馅搅拌到有粘稠状就可以了。用手抓一把，从虎口挤出丸子的形状。油热后开始下入锅中炸，等丸子飘起来后多翻动，全程用中火炸，炸至丸子金黄酥脆即可出锅。这样炸的莲藕丸子外酥里嫩，一口一个，好吃到停不下来。马上过年了，你也收藏做起来吧。